合法的营养经济平台通常具备真实的交易平台，依托实际存在的养殖场，并拥有合法的资质。同时，这类平台会如实告知投资者养殖过程中可能存在的风险，不会夸大收益或者做出虚假的承诺。相比之下，非法集资的平台往往会通过虚假宣传吸引投资者，承诺高额回报，并将非法吸收的资金存入难以监管的第三方关联账户，投资者很难追踪资金的去向。此外，这类平台通常没有真实的农业项目，而通过虚构事实，未经许可面向大众吸纳资金，并承诺在短期内给予高额回报，这属于典型的非法集资行为。另外，合法的营养经济并不需要拉人头发展其他人，而非法平台则往往通过鼓励投资者拉人发展下线来吸引更多的资金。投资者可以根据这些特征来区分合法与非法的营养经济平台，避免上当受骗。